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新疆丫头英子。最近呀，我找房子找的头大，干实体店真的很不容易呀。今天再转一圈，看有没有合适的。今天看了几家，唉，要不位置不是很满意，要不就是房租太贵了。然后今天再去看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合适的。我原先有一个店嘛，然后转让了。最近就是在家这段时间就是在找合适的房子，一直没有找到合适的。最近就是为了天天找房子，看看有没有合适的，再打个电话问一下。说实在的，因为今年疫情的原因吧，有好多店铺都在关门，好多店铺在转让，有的就是直接关门了。看到没有？这些门面昨天看有一家打了电话，好像说是房租有点太高了，其实位置也不怎么理想吧。唉，还纠结呀。现在又去了，刚才又打了另外一个电话，看一下他怎么说。感觉房子有点小了。房子这么难找，我都想考虑一下，要不要去摆地摊了。因为现在毕竟发展地摊经济嘛，唉，愁死了。我多想回到那个夏天，蝉鸣在天边吹过眼睫，贪恋夏夜星空里侧脸，犹记得清风撩拨心弦，初夏的味道是你微笑，我捧着月亮别来。